不能贴什么减肥吗？今天是你订婚的，你结婚的同一天嘛，好，恭喜两位啊！祝这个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这个幸福美满，顺利啊！那今天的话就交给你了，刚刚我一路从楼下看，都非常的健康、活泼、阳光。那我们华华就脾气稍微有点大，就以后要能够跟你刚刚的宣言一样啊，就是能够让这个家庭幸福美满的啊。祝两位这个婚姻幸福，平安快乐，好，早生贵子。能够结为夫妇是千年修来的福分，我非常不舍，但是。有君姨照顾他，我也放心了。来祝你们长长久久携手，大家互信互爱，然后包容大，互相包容，然后携手走得长长久久。好，就这样吧，谢谢。就是从小爸爸妈妈都非常的照顾我，然后我现在已经长大了，然后我也会跟君好好的过我们的下半辈子，不用担心我们。那也希望爸爸妈妈能健健康康一辈子，那有时间我就一定会回去看你们。好，